大家好，我是曹峰。今天给我的二房东修一下洗衣机啊。他说他这台洗衣机是不能洗涤也不能脱水，洗涤的时候一直进水，但就是不转；脱水的时候能排水，但也转不了。看一下到底是哪里出现了问题。测试了一下脱水程序啊，5分钟之后这个机器就会指示灯闪烁，然后滴滴的响。像这种脱水5分钟报警的，一般都是排水超时故障。这个故障代表的是洗衣机在规定的时间内，也就是5分钟，没有把水排干净。但是这台洗衣机我是空桶测试的，里面已经没有水了。那么遇到这种故障，我们首先查一下传感器。这个传感器是在洗衣机的后盖，我们拆开之后就可以看到，这边这个就是它的水位传感器，用来检测内桶里面的水位高低。这种传感器有时候时间久了，里面的弹簧生锈卡住了，会导致里面的磁芯没办法受压力移动，所以说就会导致不能洗涤或者不能脱水的故障。这个传感器我们用腕表或者是看它的外观是看不出好坏的，只能把它代换掉测试一下。现在我找了一个新的传感器接上去，我们再试一下能否正常脱水。更换了传感器之后，发现还是同样的故障。按脱水程序，5分钟之后就会停下来，指示灯闪烁，发出滴滴响声。像这种故障，一般也就是传感器跟电脑板的原因。传感器更换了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更换电脑板。这个电脑板我直接让房东自己掏钱去买了一个。这个修理费呢肯定是不收的，但这个配件费必须得房东自己出钱。这一块是他原来的电脑板已经发霉了，传感器插头这边位置发霉比较严重了，可能就是这边发霉漏电才导致水位检测出问题。现在把这个新的电脑板更换上去了，我们再脱水测试一下。电脑板一换，这个洗衣机就恢复正常了，现在是可以正常脱水了。遇到这种洗衣机进水5分钟报警，或者是脱水5分钟报警，这种就是进水超时故障，还有排水超时故障。如果进水没有问题，排水也没有问题的话，那就是这个电脑板或者是传感器问题。我们可以先换一个传感器，换了传感器不行，再更换电脑板。